来了台迷你，哇，好白。Hello， 美女，车子怎么了？我这个车子感觉太硬了，麻烦跟我更换一套避震器，然后顺便帮我把车做一下保养。OK， 没问题，交给我吧。好的，谢谢。哎呦，真脏！牛！真脏！好，点火。OK。这属于往左跑了。迷你专业工具。